开往彰化6534句光号，请在第一月台上车。各位旅客，17点11分应由开船归安彰化中澳南厝美公车在第一柜台上车。后尾一下开闸后，17点11分653往彰化。236往花莲。各位旅客您好，17点10分经由北回线开往花莲236号，请在2A月台上车。各位旅客17点10分应由北回线归安花莲，在道路中科站。